我养猫了，还能养鱼吗？有这个苦恼的人还挺多，刚好我家里就养了猫，来给大家分享一下目前的情况。结论就是还挺和谐的。很多人都担心家里有猫，养了鱼之后会被猫叼跑了。其实这种可能性是绝对存在的。之前我在渔场打包发货的时候，蓝兽就放在地上的盆子里，可是一转头的功夫，盆子里的鱼就不见了，而猫在门口舔着爪子洗脸。我就明白我几百块钱的蓝兽已经被叼跑了，而这只猫是野外收留回来的流浪猫，野性十足，加上盆子水位太低，就勾起了它捕猎的欲望。可是我家里的猫却完全不是这个情况，家里是一只蓝猫和一只剑成，都是娇生惯养、吃饱睡、睡饱吃的宠物猫。鱼缸对它来说只是个装饰品，鱼它们是一点兴趣都没有，反倒是鱼缸里的水，它们喝得津津有味。而花大价钱买的猫咪饮水机却闲置了，再也不用去给饮水机补水，反倒省了不少事。这画面还挺悠闲。而鱼缸灯会发热，就成了猫睡觉的窝点。猫对鱼缸所有的东西都有兴趣，就是对鱼没兴趣，可能还没我给它买的罐头香，毕竟水位太高，掏起来也麻烦。所以结论就是，家里的猫会不会掏鱼还要看性格。如果你的猫是散养猫，经常抓老鼠、抓小鸟回来，那就要小心了。如果你的猫是宠物猫，从小娇生惯养的话，那问题不大。大家也评论区分享一下你们家猫和鱼相处的情况。